椒麻鸡。哇塞，来个鸡腿。麻麻辣辣，这个是精选散养的老母鸡，肉质非常的鲜嫩，不散不柴，吃起来紧实有嚼劲。姐妹们，这个是正宗的四川椒麻鸡，1袋2斤装，我们打开包装直接上锅蒸就可以，非常的好吃。这个我们家里人都可爱吃了。老母鸡，肉质特别香，吃过一次之后，真的几天不吃就馋。里面都有花椒、干辣椒，像我们不管是买给自己家人吃，或者是家里面来客人了，招待亲朋好友都是非常棒的。像我们在外面饭店吃上这一盘，真的老贵了，特别入味儿。